陈意涵晒女儿满月礼盒，生二胎后温婉少女，儿子可爱出镜超帅气。陈意涵分享了女儿的满月礼盒，除了油饭之外还有啤酒，啤酒上的全家福居然是许富祥亲手绘制，陈意涵自叹不如，大赞老公画得比自己好。漫画版全家福中，儿子小初张着嘴巴很调皮，妹妹眼睛一睁一闭，双眼皮抢镜，颜值不低。还有自我介绍，我是错冰，我长大要嫁给爸爸，错冰正是妹妹的名字，因为陈意涵怀孕期间很爱吃错冰。陈意涵手扶着满月礼盒出镜，笑容十分温婉，当了妈妈之后越来越温柔，但状态依然很少女，不敢相信她居然都已经是两个孩子的母亲了。陈意涵也分享了儿子和满月礼盒的合照，小初难得出镜，趴在桌子上很是呆萌。小初剪了个西瓜头，秀发浓密，大眼睛显得颇有灵气。